大家好，我是马古鲁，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这期带你来旧高雄车站，也是铁道迷最爱的旧打狗驿故事馆和最早高级连锁大旅馆春田馆，还有一间超美的咖啡厅。话不多说，那我们就看下去。我们在駁二蓬莱站搭高雄轻轨，在哈马星站下车。一下车，这边就是哈马星铁道文化园区。以前的高雄港，什么大高？以前是大高哦。聪明的姐夫答对了，他帮我上了一课。以前高雄就叫做打狗大高，大约在400年前，明朝嘉靖年间。高雄港附近地带聚居了平埔族原住民，先住民称平埔族叫打狗，后来汉人就根据这个平埔族语言译成打狗。原来旧打狗驿故事馆是把闲置一时的旧台铁局高雄港车站的站房变身为铁道文物展场，让我们体验铁道作业现场的情境。旧打狗驿故事馆有2处展示空间，我们先来第2展览室原站长室，展出历任站长、台铁员工升迁、派任于铁道生活。铁道资料室则是以前的南侧总务办公室。1900年纵贯铁路南部线通车时，位于北边约800公尺的打狗停车场应运而生。停车场不就是停车的地方吗？怎么会这样称呼呢？原来是日本明治时代对火车站的称呼，而且当时这片还是一片汪洋大海，后来要盖海港挖沙并填出这一块海埔新生地而来，一直到1908年纵贯线全线通车时，才把第1代的打狗车站搬到目前的位置。第1展览室原货运办公室，墙面展示着日治时代高雄港站老照片。办公作业区重现了铁道客运、货运业务现场的氛围。1920年，打狗驿改名为高雄驿，当时高雄驿主要用于载运码头货物和邻近工厂的运货支线。到了1941年，高雄驿迁移到现在的火车站位置，而纵贯线的旅客列车则转移到新的车站。协助标到打狗，它为什么要叫哈马星？因为它这边叫做海滨并线，线路的线，滨线，那就叫哈马线，所以才变成哈马星。2008年，老车站仍然担负着全台货运的重要角色。2010年，高雄港站正式转型为打狗铁道故事馆。2017年更名旧打狗驿故事馆，馆内保存了当时的文献与器具，成为一座小型铁道博物馆，是台湾第1座拥有丰富铁道资料馆藏的博物馆。日治时期，哈马星商贸发达，驿前大通曾汇集多家金融机构，整条街廓有金融第1街的称号，就是当时的华尔街。春田馆在1907年是最早为高级连锁大旅馆，现在是购买文创、吃冰品茶的好去处。
看到哈马星贸易商大楼的外观，喜十字的外墙、木造门窗很有特色，就是日治时期的建筑。再走到7楼，从窗外看室内，典雅漂亮，忍不住走了进去参观。一进来之后，在充满旅馆氛围的大厅，看到行李车上的礼盒，都是以当年在哈马星新兵丁的旅馆命名，里面装着含有100年历史的法式经典甜点。透过空间及旧照片，好像真实到了当年的高级旅馆一般。看到柜台用 check-in 的房型方式预订经典的日式鲜奶油蛋糕，这是100年前曾经旅馆的空间，如今在旅馆大厅中再次品尝到已经有100年历史的经典鲜奶油蛋糕。你知道吗？春田馆在2战时被炸毁，战后原址新建目前这栋4层楼建筑，曾经是哈马星最高的建筑物，后来曾经作为难民收容所，1963年变身成为贸易商大楼，由高雄市进出口同业工会买下。到了2014年，随着同业工会的搬迁闲置，面临拆除的命运。后来哈马星贸易商大楼自2017年起修复，历经1年多修复的工程，2018年重新启用，保留了原始建筑样貌。看到这复古的电梯，让我想到了林百货，是台湾第1家的百货公司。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点右上方的链接观看。它那个也会动。对，像那个林百货，对啊，就可以来。怎么会动？我们搭电梯就先到4楼的春田冰亭，就不用爬楼梯上来了。进到春田冰亭后，一定要拜读门口右墙上的“冰凉1世纪，高雄的冰”毛笔手写书，叙述了高雄冰的历史。在高雄，早在1906年凤山厅市中出现了2、3家冰水屋，刨冰1杯10钱，冰块1斤20钱。从春田冰亭的窗外可以看到百年铁道以及哈马星的四周景观。春田冰亭以日式料亭料理概念诠释当年日治时期的台湾，那时的岛内旅游开始成为了一种可能。1918年的打狗户旅客人次已达50余万人，不仅是周边旅馆林立，也有许多日式料亭也在新兵町成立。春田冰亭便在此历史脉络之下，将当年的冰屋、制冰以及料亭合并，把冰品从小吃升华为料理，更将饮食跨界到文史。我们吃饱喝足了，就下来逛逛。一走下来就看到好多精美的茶杯、茶壶跟茶具，还有茶叶跟小零食，都可以买回去。在这边可以喝茶聊天，也有提供餐点。走到间的这一面墙，挂着当时的照片，哈马星里的心灵驿站。
春田茶室里面有一区介绍台湾茶，像绿茶、白茶、青茶、乌龙、东方美人茶，还有全世界都爱喝的红茶，也有黄茶跟黑茶。你喜欢哪一种茶呢？可以留言告诉我。书架上面也有卖饮食文化与设计书籍，在这里可以与家人好友共享下午茶时间，也算是一个心灵驿站吧。还没走下来就看到对木马，不知道你有看过吗？小时候的游乐设施。2楼的贸商选物贩售全台各地具有特色的文创商品，在这里可以看到很多有创意的商品哦。看到这些文创商品，真的是什么都有，什么都不奇怪，而且你的大脑会叫你一直买买买。台湾各地名产的文青袋，从凤梨纸箱写着内门、旗山、鸟松，就知道这些地方都是盛产的凤梨。对啊，好玩，好在玩。就在哈马星贸易商大楼旁边，高雄最古老的银行，这座100年历史的老建筑，摇身一变为典雅、复古、华丽的咖啡厅新滨湖前。1920年，山河银行高雄支店在此设立。2战后，建筑物改为派出所使用。1990年，银行因空间不足迁移后闲置荒废。2003年，旧山河银行登录为历史建筑，并将旧时哈马星旧历史建筑保留在身。红砖堆砌而成的建筑外观，旧山河银行不只是栋老建筑，更代表着100年前高雄华尔街的辉煌年代。没什么，什么？这个啦，这样就不用看到他的脸，就遮住了。